爷爷为了让我吃上铁饭碗，竟直接扛起猎枪上山打猎。可正当他高兴地把野猪扛回家时，我非但不领情，反而抄起棍子打断老爷子的双腿。因为我清楚，就在自己动身去炼油厂报道的那天，老爷子瞒着所有人偷偷进山，结果撞上了野猪王。虽说捡回了一条命，可老爷子终究还是没能扛过90年的冬天。此刻看着记忆里熟悉的老爷子，我心里既激动又着急。我知道必须得想办法阻止他上山。正当我急得抓耳挠腮时，一道冰冷的机械音毫无征兆地在我脑子里炸响。叮！恭喜你成功绑定词条掠夺系统。我猛地一激灵，目光下意识地扫向瘸了条腿的黄狗。一个大胆的念头瞬间冒了出来：老爷子啊，我这也是为了你好，你可千万别怪我。我心里默念着，手上却不含糊，对着狗子的方向直接发动了技能。同一时间，在屋内商讨事情的老爷子突然大叫了起来：哎呦，俺这腿好疼！这动静把旁边的刘队长吓了一跳，赶忙上前查看。听到屋里的惨叫，我当即推门进去，脸上装出一副惊慌失措的样子。很快老爷子缓了过来，以为是老毛病，只是刚迈出脚，老爷子脸色就又变了。屋里的空气瞬间凝固了，我和刘队长面面相觑，谁也没敢吭声。过了足足2分钟，刘爱国才无奈地叹了口气：老徐，你这样怕是不能进山了。我看今年屯子里打猎的事儿就算了吧。他本来指望着徐老爷子这杆老猎枪进山打上整个冬天，好给全屯子解决吃肉的大问题。现在倒好，他只能丧着脸准备起身告辞。就在这时，我忽然开口：刘叔，我爷进不了山，那不是还有我呢吗？刘爱国一愣，转头把目光投向了徐老爷子，眼神里全是询问。徐老爷子还接受不了事实，满脸的不可置信。他心里虽然担心孙子的安危，可一想到全屯子的事情，最终还是点了点头。见状，我不再耽搁，转身就往外走。身后虎子和黄皮则是撒欢似的跟着。而就在我跑出院子的那一刻，屋内的厂队长刘爱国却转过头，冲徐老爷子挤了挤眼，露出了一个意味深长的笑容：老徐，我跟你说个事儿，隔壁靠山屯新来了个女知青。两人很快凑到了一起，压低声音开始密谋起来。我一路小跑到了二叔家。二叔徐崇文早年间跟老爷子学了几手本事，被分进了林营地，天天跟着技术员满山转悠，富裕林子，但工资待遇很好，赶上好的年景，一个月能拿8、9、10块。就凭这，二叔家的日子过得比谁都滋润。院子里，堂弟徐清国正抡着斧子劈柴，看见我来了，脸上立马堆满了笑。大哥，你咋来了？快进屋坐。清国，别劈了，赶紧收拾收拾，咱哥俩进山。徐清国看我这么急，也没再多问，转身回屋换了身厚实的衣服。可还没等我喘口气，一道黑影忽的从旁边窝棚里窜了出来，翅膀扇得呼呼响，尖嘴哥的一下狠狠钳在了我大腿根上，顿时疼得我脸都拧巴了。缓了好半天才看清，袭击我的居然是只大公鸡。我气得够呛，直接让虎子把它按在地上，然后毫不犹豫地掠夺了他勇敢的词条。瞬间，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热流涌上心头。前世几十年的搓磨，早把那颗年轻的心磨得没了棱角。可此刻，我竟然感觉到消失已久的冲劲又回来了。正想仰天大吼一声，屁股却被人狠狠踹了一脚。我扭头正要骂人，可看清来人是谁后，二话不说，撒丫子就跑。这也让我清醒地意识到，在剽悍泼辣的二婶子面前，刚掠夺来的词条根本不好使。与此同时，二婶那极具穿透力的吼声从身后隐隐传来：徐清源，你个王八羔子，这可是老娘养了半年的大公鸡呀！对二婶而言，那只大公鸡确实是她的宝。刚才掠夺词条的时候，我特意回头看了一眼，发现那大公鸡走路跟丢了魂似的。看来系统说的不可逆损伤，就是变成呆瓜啊！堂弟徐清国此时也跟着跑了出来，一脸惊魂未定。哥，你咋惹我娘了？赶紧跑啊！两人慌不择路，一直跑到队长家院门口，这才气喘吁吁地停了下来。当我们火急火燎地赶到时，刘队长家的院子里已经聚了7、8号人，为首那个中年人叫李胜利，这小子在队里是出了名的刺头。刘爱国看见我俩到了，笑着冲大伙儿解释：我说2句啊，今年老徐来不了了，进山这事儿就交给清源带头。话音刚落，众人立马就不乐意了。身为猎人，他们比任何人都明白进山打猎的危险性。之前有徐家老爷子带头，这些人心里多少还略微安稳。可这一下子给换个毛头小子来，设身处地的想，是个人都不乐意。我面不改色，嘴角反而勾起一抹冷笑。咱们打个赌，今天进山，我要是空手回来，那1斤猪肉我赔给大伙儿。要是我带回来了，李胜利，你把你家那坛子老酒给我拿来。李胜利一听，想也没想就拍着大腿答应了。行啊，就这么定了，到时候你可别哭鼻子。旁边围观的人群发出一阵啧啧声，显然都不认为我能赢，就连跟在我身后的徐清国也心里盘算：完了，
大哥要是输了，我就算挨打也得把家里那只死公鸡偷出来顶账了。随后，一行人浩浩荡荡地进了山，因为有赌约这层在，两拨人在山脚处就直接分道扬镳了。这片林子平时鲜有人迹，雪盖了一层又一层，踩上去松松软软的。土路不远处的雪地上已经有不少野物的脚印，我循着踪迹仔细找了找，还不忘冲身旁的虎子和黄皮挥了挥手。这两条狗都是老爷子亲手调教出来的猎犬，他们立马压低身子，鼻头贴着地面，对着周围的气息搜寻起来。虎子是正宗的辽沈狼青犬，是天生的好猎手。至于黄皮，则是正统的中华田园犬。这种狗虽然看着不起眼，但胜在机灵聪明，而且嗅觉十分灵敏。没过多久，跑在前面的两狗突然停下脚步，发出了一连串急促且低沉的呜呜声。我和徐兴国手持砍刀，很快便摸到了虎子和黄皮的位置。隔眼望去，便能看到土坡外几十米处有几只圆滚滚的小毛团子正在灌木丛里拱来拱去。可就在灌木丛外，还站着一头约莫300-400斤的黑色大公猪，嘴里的獠牙看着就让人头皮发麻。徐兴国趴在土坡后，有些胆怯，又有些恼怒的压低声音骂道：“哥，这里居然有大炮篮子，那些个知青真不靠谱。要是只有小猪崽儿还能抓，这大黑猪10个咱们都不够他顶的。况且我们这次出来是为了找小毛团子，压根就没有带猎枪。要知道，公野猪的领地意识极强，谁敢闯进去，一套连击下来，人不死也得脱层皮。难怪徐兴国这么憨的人都急了，这种不说实话的行为，严重点可是要出大事的。但眼下不是埋怨的时候，很快我便想出了办法，只要在野猪进山的路上挖个陷坑，再下几个结实的套子，肯定有戏。毕竟刚入冬，野猪还没往深山里扎堆，但不能套脖子，只能套脚，把野猪蹄子套住，让它陷在坑里动弹不得，剩下的就是拼耐力了。我们挖了个坑，布好套子，确认野猪能一脚踩进去后，又绕原路摸了回来。我正准备吹哨指挥两条狗，突然听见一声枪响，我脸色一沉，赶紧拉着徐兴国躲起来。这年头，山里头碰上带枪的陌生人，最好别照面，谁知道对方什么来路？徐兴国突然惊讶地喊：“大哥，你快看，那不是胜利叔吗？”顺着他手指的方向，果然看到了李胜利几人，他们正手忙脚乱地往猎枪里装弹药。对面不远处，那头被惊动的大炮篮子正疯了一样朝他们冲过去。李胜利手速挺快，冲着奔来的野猪又开了一枪，打是打中了，可野猪不但没停，反而被激怒了，几人扭头撒腿就跑。可大炮篮子认准了李胜利，没一会儿就追上了他，眼看那两颗獠牙就要顶到他后腰。千钧一发之际，不远处的山坡上忽然响起一声哨响，虎子和黄皮立刻汪汪大叫，就是要用大动静把野猪的注意力拽过来。果然，大炮篮子听到吼叫声，放弃了李胜利，转身跑回灌木丛，用鼻子拱了拱几个小毛团子，将近10头野猪的群体立刻四散跑开。这时恰好有一头100多斤的直直朝你们这边撞过来。我看到小毛团子冲来，下意识想让徐兴国上树，可徐兴国却挡在了你面前。我心里一热，一把将他拨到身后。之前从公鸡身上抢来的磁条，这下正好派上用场。接着双腿下沉，扎了一个马步。待到小毛团子冲到面前时，我看准时机，双手猛地攥住了对方的两颗獠牙。可那股冲劲还是把我撞得不断后退，还没站稳，虎子便张开嘴，狠狠咬在了小野猪的脖子上。这痛感让小毛团子发了疯。我右手抽出后腰别着的匕首，猛地扎进野猪身上。赶来帮忙的徐兴国看得目瞪口呆，大哥怎么突然像变了个人，又沉稳力气又大。被震撼的不止他，刚从鬼门关走了一遭的李胜利也是一脸不敢相信。但我没空理他们，眉头紧皱。刚才那声猪叫肯定惊动了野猪群，正在狂奔的大炮篮子顿时4条腿绷直，猛地插住，巨大的惯性让他整个身体飞了出去。可他立马爬起来，红着眼朝你们冲来。你们还愣着干嘛？赶紧找棵树爬上去！我冲徐兴国和李胜利大喊，两人这才反应过来。李胜利夸了你2句，一溜烟上了树。徐兴国却急得不行。大哥，你让我们上树，你呢？有虎子和黄皮在，我能有啥事？这话没毛病。虎子和黄皮是老爷子亲手训练出来的，个头虽不及大炮篮子的1/3，但最懂配合。徐兴国不再多说，乖乖爬上了树。看到两人安全，我带着2条狗朝大炮篮子冲过去。面对这头400-500斤的大家伙，虎子和黄皮一点不怵。黄皮负责吸引火力，虎子负责攻击。大炮篮子顾头不顾尾，几次冲锋都被黄皮躲开。身后的虎子
一直找机会。终于趁他歇气的空当，虎子扑上去，一口咬中了大炮篮子的要害。大炮篮子顿时惨叫一声，疼得在地上疯狂打滚，叫了好半天才缓过来。这时我可不敢上前，那2颗粗尖的獠牙可不是闹着玩的。经验丰富的虎子和黄皮围着大炮篮子不停狂吠，把已经蒙圈的野猪朝下套子的方向撵去。树上的徐清国和李胜利看到没了危险，也溜了下来，跟着我一起往前走。3人一路追赶，很快到了下套子的地方。那头大炮篮子已经被牢牢套住了2只前蹄，正在原地拼命挣扎。我没理会他，而是先把那头小毛团开膛处理。李胜利见状也放下心来，去找刚才跑散的众人。如果说之前猎杀小毛团子他还觉得是运气，那现在这头大炮篮子已经彻底说明了我的实力。想想自己之前还瞧不上人家，李胜利连火辣辣的疼。我没想太多，随便找了点干树枝，升起火堆，烤起了饼，期间还不时捡起石头朝被套住的大炮篮子猛砸，不让他躺下休息。7、8分钟后，火堆里飘出了烤饼的香气，还没吃几口，徐清国就把小野猪带回来了。闻到烤饼的香气，他肚子咕噜噜直叫，想先烤点野猪肉吃。我有点无语，嫌自己死得不够快吗？但还是利索的给野猪放血，真等血浆了肉就不好吃了。另外，山里有个规矩，打了猎物不能全带走，得留一份给山里的猛兽，算是图个平安。徐清国顿时干劲满满，拿着棍子继续挑衅套子里的大炮篮子。我心里感慨，不管干哪行，身边都得有信得过的人。这年头谁家都吃不饱，别看平时在山下和和气气，上了山稍不留神就可能出事。有徐清国在旁边警戒，你处理小毛团子也安心了不少。可平静没持续多久，不远处的小路上忽然传来脚步声，脚步又乱又杂，还混着踩雪的嘎吱声。我心头一惊，徐清国抽出后腰的柴刀，满脸紧张。不好，大哥，有人来了！就在我们没紧张多久，突然发现来人竟是之前去找人的李胜利，身后还跟着7、8个汉子，正说笑着。看到地上被刨开的小毛团子和不远处被套住的大炮篮子，这群人先是一愣，随即炸了。天哪，大炮篮子！叔伯们争相夸耀，为了避免回去时太过难看，这些人尽可能多上手帮忙。那个，你哥俩歇着，剩下的叔伯们弄。李胜利边撸袖子边喊，见有人帮忙分割小毛团子，我乐得清闲。2只野猪很快被处理干净，留下祭山的猪下水和1个猪头，剩下的光肉就400多斤。徐清国眼睛放光，提议把猪扛回家去。大哥，咱把这猪全扛回家去，顺便把家里的公鸡偷出来一起烤了。闻言，我有些意味深长。清国，你意思是让我把这些猪肉全扛我家去？不扛你家扛哪儿？大哥，待会儿你可得给我多弄点肉，我出大力气了今天。在自己这个大哥面前，徐清国没半点心眼。要知道这年纪，100多斤猪肉能干很多事情，甚至能说个媳妇。可自己这傻兄弟想也没想，压根没提分肉。这小子没心没肺，但我不能装傻，亲兄弟还得明算账。这年头只有猎人才能隔3差5吃2口肉。进山打猎，除了猎狗，还得找靠谱的伙伴，所以有些话要提前说清楚。想到这，我一拍大腿，清国，你喊我大哥，我就不能占你便宜。这猪肉咱俩都有份，你不是想在屯子里长脸吗？这200斤肉够你横着走。话音刚落，徐清国当场愣住，难以置信的开口：大哥，你真愿意分我？这是咱俩一起猎的，你喊我大哥，我就不能让你吃亏。这个二表弟平日里憨憨的，跟我和老爷子特别亲，家里有啥好吃的都偷摸送来。徐清国挠了挠头，我妈什么样子你也不是不知道，这猪肉我拿回家去，她肯定转头就送回了娘家，到时候我跟我爹一口都捞不着，还得去老爷子家蹭饭。我听得直翻白眼，二婶对你不好吗？那可是你姥姥家，送就送呗，以后这话可不能再说了，让你妈听见的多难过。那成，大哥你说什么就是什么，我听你的，咱们回家。徐清国乐呵呵的应下，我无奈的笑了笑，继续开口叮嘱：我还没说完呢，小毛虫子是咱俩的，大的得给屯里的人分分，待会儿谁上来问，就给谁割一块。你回家顺路再给田沙子送一些，明白不？大哥放心吧，当年要不是他跟坏人斗智斗勇，咱屯老少爷们儿怕是要遭大殃。我娘即便抠，也经常会给他送吃的。随后2人加快脚步往山下赶，天色越来越暗。为了不让老爷子担心，我先让黄狗跑回家送信，至于虎子则继续跟在2人身后警戒。白天还好，视野开阔，遇到危险还能及时躲。晚上乌漆嘛黑，就算真有老虎摸到跟前也发现不了。而且几人下午刚刨了野猪，身上血腥味太重，这在夜晚的大山里可不是闹着玩的。就在几人扛着猪肉下山的同时，另一边百木屯林场，徐老爷子看着彻底黑下来的天，正担心着呢。院外突然响起几声狗叫，黄狗摇着尾巴顶开了屋门。老爷子一看，心里咯噔一下，赶紧蹲下身摸了摸黄狗的肚子，发现圆滚滚的，这才松了口气。看来老头子我今天有口福了。老猎人的直觉告诉他，孙子今天带回来的猎物绝对不小。正高兴着，院外忽然又响起一道喊声：老徐，在家吗？娃子老婆我给你带来了，是个文化人，你快让清源的娃子出来。2个人要是看对眼儿，
就直接搭伙过了。院门外，刘队长领着一个秀气的小姑娘，她常来常往，早跟许家的2条猎狗混熟了，丝毫不惧。可那小姑娘不行，看着窜到院子里的黄狗，吓得直往后缩。黄狗对生人警惕，堵着院门叫个不停。老爷子闻声出门，刘队长，不是说好明天早上吗？怎么大晚上就带人家姑娘来了？虽说大晚上看不清，但老猎人的眼力，老爷子一眼就看清了小姑娘的长相。不得不说，城里来的女知青就是漂亮。别提了，这女娃是自己找来的，晚上没处落脚。刘爱国一脸无奈，往屋里瞅了一眼没人，顿时皱起眉头。老徐，清源那娃子不会进山还没回来吧？这大晚上的。后边的话他没敢继续说。放心吧，清源没事儿，他让黄狗提前下山报信儿了。刘爱国松了口气，扭头冲身后的姑娘笑道：“这就是我要给你介绍的人家，这是你以后的公爷。冯知青，叔可没哄你，徐家可是咱林场唯一的猎户，隔3差5吃肉。待会儿那小子回来，你俩好好唠唠，要是觉得行，就住这儿，苦不了你的。”姑娘没说话，通红的脸颊埋得更低。媳妇是给徐清源介绍的，人还没回来，3人只能在屋里干等。老爷子正想说话，外面的哭嚎声又打断了他。爸，你大孙儿把我家大公鸡整死了，还拐跑了你二孙子，这俩小子进山去了，这么晚了，你快带家伙去找找啊！二婶一边嚎一边推门进来，看到屋里几人，明显愣了下。哎，这谁家大姑娘啊？来串门的吧？怎么长这么好看呢？姑娘被他刚才凶巴巴的模样吓了一跳。你快消停点吧，别把人姑娘吓着。这是给清源介绍的媳妇儿，那俩小子没事儿，估计一会儿就回来，老实等着就行。听到这大姑娘是给自己大侄介绍的媳妇儿，二婶表情一差，随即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笑容。就在几人等候的同时，另一边，我和李胜利等人已经扛着猪肉回了屯子。村民看到这么多猪肉，李胜利被几个人夸上了天。这是大炮篮子吧？怕是得有300多斤。可面对这些赞誉，李胜利等人脸颊发烫。这是人徐清源哥俩猎到的，跟我们可没关系。话音刚落，嘈杂的人群顿时一静，所有人的目光瞬间聚焦过来。徐庆国紧张的不行，手心全是汗，我却一脸淡定，毕竟是从后世穿越过来的。这种大场面我见得多了，所有人眼巴巴的都想着赶紧分一份猪肉。这年头普通的伐木工人辛苦一整年都分不到20斤肉票，就算舍得买肉，也得先挑肥的买，好炼猪油。我看着这些记忆中的面孔，心里十分舒坦。清国，把咱们的肉割下来一块，给在场的叔婶们分一分。哎呀，这孩子这怎么好意思啊？婶子们嘴上客气，人已经挤上来了。徐清国满面红光，放下猪肉就开始割，手起刀落，那叫一个利索。一时间，众人全都喜笑颜开，简直比过年还热闹。等走到自家门口时，两人肩上扛的肉只剩下100多斤，这还是李胜利他们也带回来一部分的情况下。徐清国率先进屋，还没开口，就看到母亲瞪过来的眼，然后是炕上坐着的冯知青。这又是谁？怎么这么俊呢？我进屋后也发出了同样的疑问。二婶白了我一眼：“是你媳妇儿，俩小兔崽子，可算知道回来了。”我和徐清国顿时全傻眼了，面面相觑。刘爱国看到我回来，赶紧给冯知青介绍：“这就是徐清源，老徐家的大孙子，猎户好手。”我这才明白，这年头能被林场和生产队收留的知青，多半是家庭成分特殊。估摸着这姑娘也是一个女孩子，没人撑腰，日子得多难熬。你们2个去后院的屋子互相了解一下。我带着红着脸的冯知青去了后院，只留徐清国一人在前屋挨揍，耳朵被老娘扯得生疼。可徐清国心里更难受，他想不通，大哥怎么运气这么好，进山打了大野猪不说，刚回家就多个媳妇儿。此刻我和冯知青尴尬地坐在土炕上，他脸上的羞意更浓，手指紧张地绞着衣角。我也被他的样貌吸引住了，但还是假装镇定地介绍了自己，表示不会嫌弃他的情况。话刚说完，冯家颖就小声抽泣起来。因为家庭的原因，自打他和姐姐下乡以来，就没遇到过一个好人。两人都漂亮，还是大学毕业，可想而知会受多少骚扰。但冯家颖很坚强，几次被人为难都没屈服。若不是实在没办法，他也不会跑来这里求活路。徐哥，我叫冯佳莹，只要你不嫌弃我家的情况，我愿意跟你。只是在结婚前，你能不能帮我一个忙？我有点摸不着头脑，但看着他那可怜的模样，还是重重点了点头。冯佳颖没有直接说要帮什么忙，而是把自己的遭遇全说了一遍。她还有一个体弱多病的姐姐。我们结婚之后，我想让你照顾我们姐妹俩。冯佳颖说完，头低得不敢抬起来，我整个人都傻了，呆愣愣地坐在炕上。还有这种好事？冯佳颖会提这个要求，是在前屋早就想好的。之前我还没进屋时，他就已经从外面那些人的话里听说了分肉的事。这年头粮食比命都金贵，可徐清源还愿意分给乡亲们，足以见得人品不差。嫁了他，
今后也不会受欺负。我还是有些不解。你姐姐，她能答应？冯佳颖点点头。我让我姐先躲屯里了，我自己跟你商量，你同意再让她出来。这下我无话可说了，但也没马上答应，而是说先把人接过来再谈。两人很快敲定这事。随后我把冯佳颖的情况跟老爷子说了，老爷子非常高兴，觉得终于对得起大儿子了。冯佳颖的姐姐被刘爱国安排人接了回来，安置在了后屋。二婶子立马换了一副热络面孔，拉起冯佳颖的手笑道：闺女啊，进了这门以后你就是我家的人了，这是我家那混小子。冯佳颖礼貌地和徐清国打了声招呼，但眼神却不受控制地飘向地上那堆红白相间的野猪肉，整个人都有些发愣。他长这么大从没见过这么多肉，唯一一次见还是下乡前父母咬牙买的1斤肉，那是他这辈子吃过最香的一顿。二婶子余光瞥见刘队长割走了10几斤，心疼得直抽抽。家老二肯定出了不少力，分肉可得多给婶子一点。徐清国在一旁直捂脸，觉得娘太丢人，伸手拉了他一把。我笑了笑，语气淡然：我和清国早就商量好了，这野猪肉我俩1人1半。不过那几只野兔子不在分账内，得给我侄媳妇他们补身子。听到猪肉1人1半，二婶眼睛瞬间瞪圆了。好啊，庆元，二婶果然没看错你。等你小两口完婚，你放心，谁敢欺负他，我第一个不答应。我等的就是二婶这句话。冯佳颖姐妹情况特殊，是从隔壁靠山屯跑来的，还得靠刘爱国这个林场队长出面，才能把身份信息调过来。这绝对是所有知青都羡慕不来的通天本事。至于之前那边对两女有想法的人，保不齐会来找麻烦。不过有二婶子帮忙，就算有人来找事也讨不了好。很快肉就分好了。二婶子拎了拎手里的猪肉，乐呵呵地拽着徐清国走了。等人等都散了，冯佳颖才带我去后屋见她姐姐。高梅这个人比较含蓄，身子也弱，她可能刚开始有点抗拒，你不要那么着急好吗？我想都没想就答应了，但总觉得哪里不对劲。佳颖，你不是姓冯吗？怎么你姐姓高？这什么情况？冯佳颖露出一副无奈的表情。我家和她家是世交，我们两家住一个大院，情同手足。后来两家父母去了外地，就再没了音信，我们也就相依为命了。我总算明白为什么他会提那样的条件了。虽说心疼这姑娘，可这年头的特殊情况确实没什么好办法。我都不敢想以后和老丈人见面的画面，这确实不好解释。正发愣呢，冯佳颖把高梅的情况说了个大概。高梅性格文静，待人温柔，妥妥的邻家大姐姐。就这么一个安静的女孩子，在接连遭受家庭变故后，又被送到生产队，恶劣的生存条件直接让她身体垮了。要不是冯佳颖细心照顾，拼命赚工分养活两人，高梅怕是早就撑不住了。如今两人找个依靠，不过是为了活下去。屋内的高梅昏昏沉沉，躺在炕上一脸虚弱，仿佛一阵风就能吹倒。我拿了几件母亲的旧衣服走到门口，尽量放轻声音喊道：高梅，睡了没？我给你送野兔肉来了。听到动静，她强撑着虚弱的身体回应：你进来吧，门没锁。我推门进去，一眼就看到一个穿着大红色外套、浅蓝色长裤的姑娘正从炕上坐起来，她脸色带着病态的苍白，正是高梅。她倒显得很平静，眼神空灵，不知道在想些什么。和冯佳颖的稚嫩青涩不同，高梅像一朵寒冬里独自盛开的梅花。你好，你就是徐清源吧？我现在应该叫你妹夫。我表情有点古怪，没想到她这么直白。也行，以后咱俩各论各的。佳莹，这野猪肉是怎么回事儿？我之前听屯里挺热闹。高梅聪明地转移了话题，冯佳颖立马绘声绘色地讲了起来。在她的描述里，我简直成了一个英勇神武，无所不能的领头人。高梅的目光再次落在我身上，故事虽有夸大，但能单枪匹马猎到大野猪，就足以说明眼前这个男人的本事。自己留在这里，或许真不是什么坏事，反而是最好的归宿。很快我就离开了，老爷子把几十年的积蓄全交给了我，除了珍藏多年的自行车票和缝纫机票，老爷子还塞给我差不多600多块现金。看着那厚厚一沓大团结，我心里涌起一股暖流，很是感动。一夜无话，第二天一早我就起来了，先去老爷子那屋帮他把火炕烧得热乎乎的，然后去了冯佳颖两人的屋子。知道他们还在睡觉，我没敲门，蹑手蹑脚的把劈好的柴火整齐的码到了门口。就在我转身要走的瞬间，嘎吱一声，房门突然开了。看到我，冯佳颖先是一愣，反应过来后赶紧理了理有些凌乱的头发，脸颊微红。我给她交代了几句就走了，但冯佳颖的心却开始变得不一样了。她刚来徐家的时候，对未来丈夫没抱什么期待，只求能活下去。可这一晚上的相处，让她真切地感受到了徐清源的不同，待人和善，说话温柔，有本事
又有安全感，尤其是他的行为方式比知青点那些只会耍嘴皮子的男知青还要周到体贴，倒像是从大城市来的绅士。在这个活着就已经算好的年代，人们对爱情的向往远没有对粮食来的强烈。但哪个姑娘没幻想过爱情呢？冯佳颖就觉得自己嫁给了爱情，虽是被人介绍来的，却是一见钟情，比嫁给那些仗着有文化就偷奸耍滑的知青强太多了。很快火炕烧起来了，他烧了一锅热水后来到屋外。此刻我正看着远处的山峦发呆，冯佳颖看了我一眼没说话，两人就这么静静地站在一起，任由清晨的第一缕阳光铺满全身，画面静谧而美好。我下意识地说，这样的生活好像还不错，有你就好。旁边的冯佳颖鬼使神差地接了一句，声音轻柔。我收回目光，忽然看向她，这个即将成为自己媳妇的姑娘还是像之前一样羞涩，立马低下头，不敢和我对视。我伸手搂住了她的腰，没用力，她就顺从地靠了过来，两人依偎在一起，感受着彼此的体温。两人就一直维持着这个姿势，享受着片刻的温存，直到徐老爷子从屋里出来。冯佳颖脸颊通红，轻轻一怔，便从我手中脱开，转身就跑。我站在原地，望着他消失的方向笑了笑，随即转身朝刘爱国家走去。刘爱国是柏树屯林场的管事人，为人厚道，对屯里乡亲向来关照。但林场还有个支书，是名牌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县里借调来的，背景硬，架子大。我想给冯佳颖姐妹俩安排工作，就得赶在这位支书正式上任前把事情办妥，否则等人家一上班，我再当着众人面提这事，可能会惹来不必要的麻烦。刚到院门口，赵婶子就瞧见了我，扯着嗓子朝屋里喊：“老刘，清源来了，赶紧出来！”刘爱国一脸无奈地从屋里走出来。哎呦，你这孩子又拿肉干啥？昨天队里不是刚分过吗？赵婶子嘴上推辞，脸上却乐开了花，手却没松开。刘爱国站在一旁没吭声，但眼神里透着了然。10几斤猪肉上门，肯定不是白送的。等我们进了屋，他坐在炕沿上，点了根烟，才慢悠悠开口：“说吧，清源有啥事？”我笑了笑，开门见山：“刘叔，我和佳颖打算结婚了，您帮忙开个介绍信呗。”刘爱国眯起眼，嘴角一扬：“肉我收了，有事直说，别绕弯子。”我也不再兜圈子，叔，我来是想问问冯佳颖姐妹俩的工作安排。刘爱国一听，猛地一拍大腿：“就这事儿，你放心，他们已经有去处了。就咱俩这关系，叔还能让你操心？你看这个。”他从上衣口袋里掏出一张叠得整整齐齐的黄纸，展开一看，是张用工证明。储牧场那边缺个记账的，1天1个半工分，5毛7，轻松得很。佳颖是知青，有文化，正合适。储牧场是林场下属单位，负责木材入库登记，工作清闲，待遇在当下也算不错。我心里却并不满意。高梅身子弱，干不了重活，记账虽轻，但长期久坐，风吹日晒，对他来说仍是负担。我顿了顿，语气认真起来：“只是这活佳颖能干，高梅怕是撑不住，她身子太虚，经不起折腾。”刘爱国眉头锁得更紧了，低头沉默片刻，手指在炕沿上轻轻敲着。林场统共300多户人家，岗位有限，安排一个以示破例。见他犹豫，我趁热打铁：“叔，我记得第3林场学校那边好像缺2个老师编制。”刘爱国蹭地站起来：“你小子想啥呢？那可是县里直接任命的岗位，我一个林场队长哪插得上手？不行不行，这忙我帮不了，肉你拿回去。”他一边说，一边伸手要拉我取肉，态度坚决。我知道这事确实超出他的权限。第3，林场学校是县里牵头建的，专为解决林区子女上学问题，老师都是县里统一招考派遣，外人根本插不进手。叔，您别急着拒绝。我依旧笑着，语气沉稳：“您看这样行不行？我出400斤野猪肉，您帮我打通关系，把他们俩安进学校当老师，肉归您分配，人情算您的。”原本刘爱国还想摇头拒绝，但猛地反应过来：“这事儿你们家老爷子知道不？”他还是有些不放心，那可是整整400斤肉啊，在这个年代能干很多事。刘叔，你就放心吧，回头我跟老爷子吱一声，他指定同意。这400斤肉的条件是我早就盘算好的，我就不信他能拒绝这份诱惑。刘爱国看我如此肯定，最终还是重重的点了点头：“行，你要真能打来400斤肉，到时候刘叔豁出这张老脸，也给你把关系走通。”就这样，两人达成了一致。400斤肉，别说刘爱国了，就是领导来了也得两眼放光。虽说这年头管得严，禁止私人买卖，山里的野货也卖不上什么价，可并不代表肉类不值钱。等我回到家时，发现徐老爷子已经带着2条猎狗出门遛弯了，而冯佳颖这个时候也不在屋里，估计是在后院照顾高梅。锅里还温着一碗玉米糊糊，我端起来自顾自地吃了起来，双眼却不住地望着外面的天空发呆。没想到不知不觉间自己竟多出了个老婆，这剧情走向比后世那些网文还要离谱。与此同时，后院的冯佳颖姐妹也同样在屋里感慨：“佳颖，她真愿意让我借住？”高梅的声音很轻，带着一丝试探和不安：“姐，我知道你想说啥，清源是个好人，你暂时住这里，
我也放心。冯佳颖握着姐姐的手，眼神坚定。良久后，高梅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似的，从贴身口袋里掏出了一个层层包裹的手帕。这钱你都拿给清源吧。冯佳颖接过手帕，将其紧紧攥在手心，里面是她姐妹俩下乡这么久以来仅剩的一点安家费。知青上山下乡会根据要去地方的艰苦程度，发放几十块到几百块不等的安家费。因为要扎根偏远农村，不少知青受不了那个苦，拿到钱后就会去县里的国营饭店吃个饱，根本存不下啥钱。而高梅两人因为家庭情况特殊，分的安家费也少，一人83块。临下乡时的遭遇让两人心智变得早熟，也学会了偷偷存钱，省吃俭用，到现在也就只剩下102块5毛。高梅知道结婚需要回礼这个道理，这样也省得屯里的人说闲话，被人瞧不起。在高梅的催促下，冯佳颖转身推门走了出去。此刻望着已经被关上的房门，炕上的高梅一脸落寞，小屋中止于一阵长长的叹息。与此同时，从后院小屋走出来的冯佳颖直接来到了前院。我放下碗，脸上露出兴奋的笑容。佳颖，我给你找了份储牧场的工作，但高梅身体虚弱，干不了重活，我准备给高梅弄一个老师的工作，就在第3林场。冯佳颖整个人愣在了原地。我以为储牧场就够好了，没想到还有老师指标。高梅知道了肯定乐疯了，这是真的吗？说着说着，冯佳颖竟是再也忍不住，捂着脸哭出了声。她也不知道自己这是怎么了，总之就是想哭。看着她梨花带雨的模样，我心里一阵发软，暗下决心，等手头宽裕了，一定买辆自行车，天天接送他们上下班。冯佳颖长这么大，还从未像今天这样被震撼过。从绝望的深渊到云端的天使，这巨大的幸福感让她整个人呆呆的，完全不知道该用什么语言来表达。不同于她的惊诧，我却感觉这一切都正常无比，甚至还在盘算着更长远的未来。现在是76年底，那个特殊的时期其实已经接近尾声，只不过因为兴安岭这边地处偏远，消息闭塞，外界的风还没吹进来。等到明年77年的12月，恢复高考的消息就会像惊雷一样炸响，那可是能彻底改变命运的黄金机会。我得提前为她们姐妹俩铺好路。就在此时，一阵推门声突兀的响起，许清国愣头愣脑地闯了进来，看到屋里快要紧贴在一起的两人，这小子当即没心没肺地笑起来。我白了他一眼，这个傻堂弟还真是一如既往的会破坏氛围。许清国收敛了笑容，神色变得严肃起来。老屯的人上山偷砍木头，结果撞上了一只红了眼的大猫，当场被拖走一个人，剩下几人连滚带爬跑回来了。唉，他们非要进山救人，按咱爷的意思，那人估计凶多吉少了。带狗上山也没用，我眉头紧锁，这事我倒是真不知道。看来这深山里的危险远比我想象的要大。不过老爷子的做法却是对的，那是老猎人的经验判断。我看徐清国身上已经绑满了各种工具，明显就是想要跟着上山帮忙。被看穿想法的徐清国也不尴尬。哥，你看我给你带啥了？刚烤的鱼肉，从家里偷拿的。看到这小子从怀里掏出烤鱼，我双眼放光。二婶子虽然人有些泼辣，但这烤鱼的手艺却是没得说，尤其是放了盐花的烤鱼，那香味简直能馋死人。此刻见两人有出门的意思，冯佳颖连忙从锅里拿出了2个窝头，全都塞进我手里，这才温柔叮嘱道：“这是我腌的下饭咸菜，你俩就着窝头吃，路上千万小心点儿，我在家等你回来。”我会小心的，你别担心。有了冯佳颖的贴心叮嘱，我感觉自己浑身都是劲，将进山所需要的绳索、刀具都带齐后，随后便拿着老爷子的2杆猎枪出了门。就这样，大道上一行10几个人，浩浩荡荡的直接就进了深山。但因为我和徐清国年龄小，资历浅，只让我们在山头的一个必经出口布置地枪陷阱，负责策应。两人的目的地是山下的一个小沟沟，当地猎人都叫它狗子沟。这一大早上就欠了刘爱国400斤肉，压力山大。不过现在这个天气正是抓狍子的好时候，正好去碰碰运气。许清国觉得大哥好像突然变了一个人，一路上不停地问东问西，最后给我烦得实在没招了。行了，别问了，待会儿咱俩做个地枪陷阱，你就在旁边看着等着就行。地枪咋弄啊？为啥咱爷非要今天用？其实地枪说白了也很简单，就是将猎枪固定放到猎物经常出没的狭窄路口，然后和套子相互配合，但凡有大型动物被套住，它都会本能的拼命挣扎，这一挣扎就能拉动扳机拉响猎枪，给予致命一击。一般这种狠招都是用来抓大型肉食动物的。至于老爷子为什么要今天用，则是因为打猎人的铁规矩，但凡遇到伤过人的猛兽，都必须尽快除掉。两人两狗一直跑了1个多小时，这才抵达狍子沟。我心底其实着急的想要打蟹飞龙，提取词条，强化自身。之前在马车旁和老爷子分别的时候，那种无力感让我有些心慌，所以我只能不断提升自己的实力。没有马车在前面开路，
走到沟子时累得不行，两条猎狗开始贴着地面嗅着气味寻找起来。按道理说，出血过后，傻狍子这种生物会开始寻找新的栖息地。我边走边看，目光如鹰隼般不停地在沟里的灌木丛中搜寻。还不等两人走到半山腰，不远处嗅到气味的黄皮便汪汪地叫出了声。不同于之前狩猎大炮篮子时的那种急促市井，这次的叫声反倒带着几分发现猎物的欢快。徐清国一脸激动，立即朝着山沟深处眺望，很快便看到另一头的山道上，几只傻狍子正蹦跳着跑了出来。起初他们的速度还特别快，但在遇上了没到膝盖处的积雪后，这些傻狍子就不得不放缓了速度，每一步都像是在泥潭中跋涉。黄皮和虎子见状，并没有第一时间冲上去撕咬，而是展现出了极高的战术素养，很聪明地跑回林子里发出吼叫，利用声东击西的战术进行驱赶。这一叫不要紧，让本就胆小的傻狍子顿时就慌了神。别看现在傻狍子都被困在雪里，一副任人宰割的模样，但真要跑起来，时速能达到50-60迈，根本追不上。但这个时候却不能开枪，惊了群就不好抓了，只能在他们逃跑的必经之路上提前下套。我匆忙解释了一句，就跑去布置战场。放套的时候也很有讲究，不能太高也不能太低，必须得固定在成年人膝盖那么高的位置，这样才能精准套住傻狍子的一条腿，利用杠杆原理将他死死困在雪地里。此时黄皮和虎子依旧在几头傻狍子身旁来回晃悠，时不时冲他们狂吠几声，始终都保持着若即若离的威胁，逼迫他们往我们的包围圈里钻。狩猎一向是个考验脑力和体力的活计，因为有黄皮和虎子的存在，我们才能这么快发现傻狍子的踪影。要是没有猎狗当猎人的眼睛，在这片茫茫林海中，即便是再好的猎人也够呛能找到猎物。最重要的还必须要有猎人特有的耐心。两兄弟一直躲在灌木丛中等了1个多小时，直到双脚被冻得发麻，几乎失去了知觉。之前那几头被驱赶的傻狍子这才平复了心情，开始在原地小心翼翼地转悠觅食。这个时候，黄皮和虎子早已经悄无声息地回到了我们身旁，趴伏在地，眼神锁定前方。很快，之前进入视野的8只傻狍子就全都朝着这边走了过来，而在他们的必经之路上，则全是我之前精心布置的陷阱。两兄弟屏住呼吸，手指紧扣扳机，丝毫不敢眨眼，等待着收割的时刻。一只半大的小狍子忽悠地撞上了套索边缘，因为高度差，它并没有钻进去，只把钢丝套撞得哗啦一声脆响。但这群雪地傻狍子的脑回路显然跟不上保命的本能，那只缺了一只脚的公狍子不仅没被吓跑，反而像个好奇宝宝，后腿一蹬，直接从后面跳进了同一个陷阱。钢丝套瞬间受力收紧，直接把这只110斤的公狍子掀翻在地，摔了个七荤八素。这动静把周围那群傻狍子吓得四散奔逃。就在这时，又有一头成年傻狍子跳进了套子，被困在了原地。我根本不给猎物喘息的机会，从雪窝里爬起冲了出去。徐清国也反应极快，扑向另一头被困住的狍子。黄皮、虎子，别管这边，给我把那几只跑远的咬回来！之前答应刘爱国的400斤肉又着落了，那头独角公狍子还在疯狂蹬腿挣扎，喉咙里发出绝望的嘶鸣。我没给他任何机会，欺身而上，猎刀在阳光下划出一道冷冽的寒芒，噗嗤，刀锋精准切断颈动脉，温热的鲜血喷涌而出，瞬间染红了白雪。这大冷天，血还没凝固，正好就地开膛，省得背回去费力气。可就在我刚要下刀时，原本喧闹的山林突然死一般的寂静。前边不远处的灌木丛里，黄皮和虎子不再狂吠，而是压低了身子，喉咙里发出低吼。我心头猛地一沉，立刻就想到了最坏的结果。想到这，我一把拨开挡眼的枯枝，可眼前的画面却让我整个人都僵住了。只见一头小狍子已经倒在地上，而另一头缺心眼的傻狍子竟然没跑，反而因为好奇凑过去看热闹。在他右侧一块岩石上蹲着一只通体黄黑相间的田径，这玩意儿俗称山猫子，体型不大，却透着一股令人窒息的压迫感。他根本没把2条猎狗放在眼里，姿态优雅的像位巡视领地的贵族，正冷冷地等待着猎狗露出破绽。我被夹在中间，表情异常古怪。那头被堵住的傻狍子似乎感到了害怕，打了个激灵，转身就要逃。这一动彻底引爆了火药桶，那头确实还有黄皮虎子接着窜了出去。我屏住呼吸，还以为一场争夺战即将爆发，可下一秒，那只秋勋竟然在半空中硬生生扭转身躯，无视了活蹦乱跳的猎物，直接扑向了那头已经倒下的小狍子尸体。这山猫子不对劲，但黄皮和虎子毕竟是身经百战的老猎狗，反应极快，瞬间成夹击之势，一前一后扑向炯炯的死角。然而令人头皮发麻的一幕发生了，那只绝壁竟向背后长了眼睛，身体在半空中违背物理常识般的一扭，后腿如弹簧般狠狠蹬在虎子的鼻梁上，借力腾空而起。他精准地叼起地上的狍子，3两下便窜上了旁边的大树，消失在茂密的枝叶间。太快了，快到我的动态视力都差点没跟上，难怪能在猛兽界占有一席之地。看着空荡荡的树杈，两狗不甘心的龇牙低吼。
可我自己没带枪，到时候估计一人两狗都玩不过他。想到这，我拍了拍两狗的狗头，行了，别想了，回去给你俩整顿狍子肉补补。听到有肉吃，两狗这才摇着尾巴，屁颠屁颠的跟在我身后。我扛起那头死狍子，转身往回走。这一来一回，天色已晚，刚到徐清国那边，一股浓郁的肉香就飘了过来。两头成年狍子已经被放血开膛，处理得干干净净。这小子还挺会享受，在旁边架了个火堆，正拿着穿了树枝的烤鱼在火上滋滋冒油，旁边两个被烤得黢黑的窝头散发着诱人的焦香。徐清国瞪大了眼睛，一脸不可思议：“大哥，你又弄来一只？”我咧嘴一笑，接过烤鱼狠狠咬了一口。从中午到现在滴水未进，全靠系统4条硬撑。此刻这口热乎肉简直是人间美味。吃饱喝足，两狗累得趴在地上直吐舌头。我和徐清国则熟练地将狍子肉分割打包，准备打道回府。与此同时，徐家大院，冯家营把里里外外收拾得一尘不染。高梅坐在炕头看着，几次想下地帮忙，都被他温柔地按了回去。佳莹，你俩啥时候领证啊？他有跟你说过吗？高梅突然问道，语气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落寞。冯家颖正往锅里下野兔肉，闻言动作一顿：“姐，先别管那个，我有个天大的好消息要告诉你。”好消息？高梅一愣，清源说了，他要给咱俩弄老师的名额，就在第3林场。冯家颖的声音里满是骄傲和喜悦，高梅却摇了摇头：“佳莹，别抱太大希望，这种好事哪能轮得到咱们？”显然，长期的苦难让他不敢再相信奇迹。就在这时，院门外突然传来一阵嘈杂的脚步声，紧接着是几句阴阳怪气的调侃：“哟，老爷子不是进山了吗？咋家里还有人啊？这大白天的还锁着门呢。”那语调听得屋里两人眉头直皱。谁？高梅警惕地看向冯家颖。两人刚走到门口，门就推开了。院子里站着一家3口，为首的男人留着络腮胡，嘴里叼着烟卷，一脸横肉。旁边的中年妇女像个土匪进村似的，正不怀好意地往院子里打量。而那个跟许清源有几分像的青年，在看到冯家颖和高梅的瞬间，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贪婪之色毫不掩饰。这就是外来的女知青吧？真水灵啊！你们是谁？清源和爷爷还没回来，你们等明天再来吧。冯家颖眉头紧锁，本能地感到不适。这话让还在翻箱倒柜的三婶子一愣，这才发现屋里还藏着俩大姑娘。三婶子上下打量了一番，清源来了还得叫我一声三婶子呢，你算老几？这屋里轮得到你说话？冯家颖这才反应过来，原来是那个传说中极品的一家子。快进来坐吧，清源他们出去了，估计得一会儿回来。高梅性子软，不想得罪人，刚想开口打圆场，三婶子却阴阳怪气地扫了他一眼。你也是个知青吧？倒是长得带劲儿，还没结婚吧？这样，我给你撮合撮合，嫁给我们家清河，那是你8辈子修来的福气，算是你高攀了，我还要你们感谢我呢。这话一出，直接把高梅整不会了。她和冯家颖下乡几年，什么人都见过，但这种把不要脸当光荣的，还是头一回见。难怪许清源提都不提这亲戚，感情是真恶心。见高梅不说话，三婶子以为她动心了。别犹豫了啊，只要你点头，进了我们家，保证让你吃香的喝辣的。那个叫徐清河的青年更是急不可耐，仿佛高梅已经是他的囊中之物。之前就听说大哥娶了个漂亮女知青，他心里嫉妒的发狂。现在看到高梅，那就把这个抢回去，既能恶心大哥，简直血赚。高梅脸色一沉，不好意思，我对你没感觉。说完转身就要走。给脸不要脸是吧？三婶子瞬间变脸，指着高梅的背影骂道：行了，跟他磨叽啥？那小兔崽子打的肉呢？赶紧拿出来！三叔把烟头往地上一扔，不耐烦地吼道：“他们今天来就2个目的，一是抢肉，起码得半头野猪。在他们看来，晚辈有肉不孝敬长辈就是大逆不道；二是盯着老爷子的棺材本。一想到徐清源结婚，老爷子要拿钱，他们就浑身难受。”三婶子一把将冯家颖撞开，冲进屋里，闻到锅里的肉香，眼睛都绿了。冯家颖被撞得一个踉跄，瞬间清醒过来，这哪是亲戚，明摆着是来抢劫的。你也不看看你是个什么东西，还穿着我那个大嫂的衣服，你也配？话音未落，他突然感觉一阵劲风袭来，啪！一记清脆响亮的耳光狠狠抽在了三婶子那张满是横肉的脸上。这一巴掌力道极大，直接把三婶子抽懵了，也让院子里瞬间死一般的寂静。此时我和徐清国正累得跟死狗一样，终于把那几百斤肉抬回了屯子的大路。几百斤野猪肉，那是实打实的财富。不少屯子里的人见状纷纷围上来恭贺。不过这次大家都挺自觉，没好意思开口讨要，毕竟昨天刚分过一波，今天再要就
就真诚不要脸了。面对众人的笑脸，我和徐清国也是笑呵呵的回应，脚步轻快了不少。直至走过人群后，我这才将那2个傻狍子分了出来，扛在了肩上。清国，你等我一会儿，我得先去趟队长家，待会儿分肉的时候你多拿，这算是哥对你的补偿。闻言，徐清国倒是没计较那么多，咱俩还用分那么仔细吗？就当是送给嫂子了。这话让我听得心中一阵感动，那我就先去了。许清国应了一声，而后才伸手冲黄皮和虎子比了个回家的手势。别看两狗已经回屯子了，可没有接到主人的命令，他们根本不会乱跑。我扛着2头成年狍子走进了刘爱国家里，刚一进院门，屋里的赵婶子就走了出来。她先是一愣，随后急忙凑过来：“清源，你总算回来了，快回家吧！你三叔他们去你家了。”听到这个消息，我心头顿时暗道不好。赵婶子，他们去了多久？我爷没回去吗？估计有一会儿了，我没看着你爷呀。赵婶子的话让我眉头一皱，现在老爷子还没回家，家里就只剩下冯佳颖和高梅2个柔弱的姑娘，咋可能是三叔一家人的对手？没敢继续犹豫，将肉放下，叮嘱了赵婶一声，随后跑出了院门。刚出院门就碰到徐清国：“三叔去老爷子家了，我得赶紧回去，不然你嫂子要被欺负。快去请2婶过来助阵。”我边走边把肉给他。这年头，只要敢和家里长辈动手，那就不只是被嚼舌根那么简单，严重点，甚至后半辈子连媳妇都娶不上。要是2婶来助阵的话，那情况可就不一样了。正好把缝纫机票送给2婶。这年头，缝纫机相当于现在的汽车。将一切都安排好后，我急忙向家跑去。身后黄皮和虎子也似能感受到自己小主人的情绪，同样不吼不叫，紧紧地跟在我身后，已经做好了扑咬的准备。然而就在我刚到家门口时，院子里清脆嘹亮的巴掌声就忽然响起来。原本还以为是冯佳颖挨打了，当推开门看到里面的情况后，当即又愣在了原地。就见冯佳颖右手悬在空中，而在三婶子的脸上还有一个通红的掌印。就清源那小子，他要是能回来，我把这脑袋拧下来给你当球踢。清源是我男人，他现在还在山上。冲你这句话，他今天要是有事，我就拿菜刀和你们家拼命。三婶子被吓得跌坐在地上嚎啕不已，本就欺软怕硬的她哪里见过这种场景。直到这时，三叔和徐清河才反应过来：“清河，给我上去揍他！没看到你妈被打了吗？”徐清河便向着冯佳颖冲去。见他们要动手，我这个时候也不管其他了，冲虎子比了个手势。虎子瞬间明白过来，朝2人猛地窜了过去，拦在了他们面前。三叔和徐清河顿时就停住了步伐，毕竟虎子的体型也不小，还冲2人呲着牙，谁见了都得害怕。三叔虽然不能打，可徐清河那小子你能打？想到这，我直接3步并作2步，对着徐清河的后腰就是一记狠踹。哎呦！徐清河被踹倒在地，趴在地上半天没爬起来。我踩着徐清河的背，冷冷地盯着三叔：“怎么着？当着我的面欺负我媳妇，这是你教出来的好儿子？”见我出现，原本剑拔弩张的院子瞬间安静下来。徐清河更是脸色煞白，语无伦次地解释：“大哥，我刚才就是脑子抽抽，说错话了。”说完，他连滚带爬地躲到了三叔身后。三叔见状，脸上有些挂不住，恼羞成怒地把烟头往地上一摔，满脸阴沉地指着我：“清源，你长本事了是不？敢这么打你亲弟弟？”三叔，您这话说的就没意思了。我那是替他爹教他做人，知道的是他没家教，不知道的还以为他没爹没妈呢。今天幸好你们没动我媳妇儿，但凡你们敢动他1根手指头，今天你们仨谁也别想竖着走出这个院子。我徐清源说的。话音未落，身旁的黄皮和虎子仿佛听懂了我的话，配合地发出低沉的咆哮，呲着獠牙步步紧逼，只把三叔一家吓得腿肚子转筋，连连后退。若是按照屯子里老辈人的规矩，晚辈绝不能对长辈动手。可相比于那些迂腐的规矩，重活一世的我更在乎的是眼前的亲人。震慑住三叔后，我转过身，语气瞬间柔和下来，轻轻拍了拍冯佳颖的肩膀：“别怕，有我在。”看着这个挡在自己面前如山岳般的男人，冯佳颖心中涌起一股难以言喻的酸楚。强烈的安全感让她瞬间卸下了防备，眼泪在眼眶里打转，小脸上写满了委屈和后怕。看着2人这旁若无人的温情时刻，瘫在地上的三婶子哪里忍得了？她眼珠一转，直接一个仰面朝天躺在地上。没法活了，徐家老大的孩子倒霉了，大家快来看呐，这还有没有王法了？这还有没王法了？这年头娱乐活动匮乏，三婶子这一嗓子瞬间把周围还没睡的人都给招来了。不一会儿功夫，徐家院门外就围满了看热闹的老少爷们，指指点点。这怕不是徐家老三又过来闹事儿了吧？除了来要东西，一年到头也不见他们过来一趟。徐家老三就是个白眼狼，可惜了，
徐老爷子一片苦心。众人议论纷纷，舆论风向明显对三叔一家不利。就在这时，人群外突然伸进来一只沾着菜汤的大铁勺，指着三叔的鼻子就骂开了：“老三，你们一家子不要脸的，欺负清源没人撑腰是不？”二婶子一到场，直接展示了她那爆表的战斗力。有本事冲我来！老三媳妇，你别躲，你不是能耐吗？不行，咱俩来比划比划。老娘今儿个正好活动活动筋骨。这一番连环嘴炮，直接把三叔一家骂懵了。别说是三叔，就是地上撒泼打滚的三婶子都张大了嘴巴，不知道该怎么接茬。此时，跟在二婶子身后的徐清国也没闲着，趁他妈吸引了全场火力，直接从人群缝隙里窜出来，照着徐清河的脸就是一巴掌，然后揪着他的头发就把人拖出了小院。三婶子见势不妙，立马转换策略，从地上爬起来，一副受了天大委屈的模样。他二婶儿，徐清源给你们分肉，凭啥不给我们？另外，这小子结婚，老爷子指定给他拿了钱，凭啥呀？要我说，老爷子的家当就该留给最小的清河，这才是正理。看到这一幕，我心里忍不住冷笑，这家人真是把不要脸三个字刻在脑门上了。二婶子收了那张缝纫机票，哪会听他讲理？他把袖子一撸，指着三婶子的鼻子骂：“你要不要脸？分了家还来闹，这不是白眼狼是什么？乡亲们评评理，有这样办事的吗？这肉是清源凭本事打回来的，凭啥给你们这帮懒汉？”围观看热闹的众人一听这话，纷纷跟着起哄：“就是老三一家也太不地道了！”而此时，我早已拉来了2张木凳，和冯家颖并肩坐着，看起了这场大戏。之前高梅去了后院，并没有直接进屋，而是躲在墙根后边偷看。她的手里紧紧攥着一根烧炕用的粗柴火，指节都泛白了。原本在看到冯家颖动手时，她还想着冲出去帮忙，但在看到我进了院子护住冯家颖的那一刻，她又停在了原地。那种前所未有的安全感，是她之前从未经历过的。念头至此，高梅看向我的目光便再也挪不开了。能对冯家颖都这么温柔的人，那以后对自己是不是也不错？三叔一家见众怒难犯，脸皮再厚也挂不住了，灰溜溜的离开了小院。见三叔一家败走，二婶子才意犹未尽的收了声。其余屯子里的老少爷们见没热闹看了，也纷纷打了个招呼离开。佳莹，没被吓到吧？婶儿跟你说啊，对付这种人就得狠，你越软，他们越蹬鼻子上脸。二婶子笑着安慰道。撂下句话后，二婶子便带着徐清国去干活了。冯家颖直到这个时候才终于算是反应了过来，有些后怕的拽了拽我的衣角。清源，我是不是不该动手啊？会不会给你惹麻烦？我一边安慰，一边将他搂在怀里，心里暗暗自责。这件事确实是我考虑不周，之前光想着靠山屯那边的地痞流氓来找麻烦，却怎么都没想到，率先来找麻烦的人竟然是三叔一家。就像二婶子说的那样，真要较起真来，三叔一家的房子都是我的。要是没有系统的话，我说什么都要将自己的房子给要回来。可现在有了系统，我倒是懒得计较了。到时候进山多打2头猎物，然后盖一栋新房子，比什么都强。看着已经渐黑的天色，我内心隐隐生出担忧。相比于今天三叔一家上门来闹，其实我更在意老爷子的安危。就在我思索的同时，院外黄皮和虎子突然开始大叫起来，声音急促而兴奋。闻言，我那紧张的心顿时就放松下来，也跟着出了门。爷，咋回事啊？咋这么晚才回来？遇到那头红眼大猫没？老爷子一脸疲惫，却透着股兴奋。那玩意儿皮真厚啊，中了一枪还能动弹，跑没影了。而且这事儿还惊动了县里，说是谁能打死就奖励230块钱。此言一出，我眼中顿时闪出惊芒。那到时候真打到了，大猫归谁啊？不得不说，在这个物资匮乏的年代，打猎不仅能吃饱穿暖，更能发家致富。这可是相当于正式工人6个半月的工资，足以让无数人眼红。老爷子默默听着，眼神复杂的看着我。如果这次你能将那头大猫打到，我以后就放心让你进山。如果不行，就去接你二叔的工作吧，也够你养活一家人了。这时候工人指标还是很珍贵的，像是这种工作一般都讲究继承制。对于老爷子的偏心，我倒是习惯了，不过心里也早就想好了，即便我到时候真的抓不到这红眼大猫，那二叔的工作也得是徐清国继承。我要是真这样做了，那不就跟三叔一个样子了吗？而我这么迫切的一部分原因，就是希望老爷子不再进山，安享晚年。徐清国虎头虎脑的，眼里只有吃的，根本没听出老爷子话里的深意。当然，即便是他听明白了，心里也不会在意，毕竟在他心里早已经把大哥当成是自己最亲的人了。在3人的交谈中，一顿晚饭很快结束，一夜无话。等到第2天4点，天还黢黑的时候，我便蹑手蹑脚的起了床，朝着关着小狍子和飞龙的马棚子摸去。进入棚子，还没等我有任何动作，系统提示音便很快在脑海中响起。可掠夺目标傻狍子，拥有正面词语鲜美，拥有负面词语好奇心。
请选择一个词条进行掠夺。我想都不用想，要是掠夺了仙美词条，那我进山妥妥的送人头吗？我咧嘴一笑，毫不犹豫选择了好奇心。第二天一早，随后收拾了进山的装备，与徐清国一起上山，沿着兴安岭的山脉走了2个多小时，才到昨天老爷子进的那个山头入口。此时，黄皮和虎子分别开始在附近嗅探，找准一个方向，黄皮率先窜了出去，虎子则紧随其后。没一会儿功夫，就在一处沟壑后边，听到2狗微弱的叫声，由于有林子阻隔，十分模糊。从这声音上不好判断其遇到了什么，不过有一点可以肯定，那就是黄皮和虎子肯定是遇上了猎物。大哥，会不会是那只红眼大猫？徐清国满脸紧张。清国，待会儿你千万不要上去，我拿着枪绕后，要是避不开就绕树跑。我没想到黄皮竟然这么快就找到了，可为时已晚，像黄皮这种10几只，估计也就够红眼大猫塞牙缝。随着我距离声音源头越来越近，砰，枪响炸裂，我浑身一颤，本能的缩到树后。不是冲我来的，我松了口气，没想到这地方还有别人。来的时候路上全是积雪，没见半个脚印，看来是另一拨人从别的山头摸上来的。狗叫声不对劲，还混着别的猎犬。山风呼啸，林子阻隔，我能听出来，已经算是系统加成的功劳了。砰，第2声枪响，间隔时间不长不短，打定装金属弹的那种。我脸色一变，拔腿就冲。不是第1枪偷袭，就是第2枪慌了，开枪的人遇到麻烦了。翻过山包，我瞳孔骤缩，那头双眼猩红的斑斓巨兽正死死按住2条猎犬，鲜血染红了鸡血，600斤的体型，像座小山。腹部倒是能看到干涸的血块，那是老爷子打的。至于其他地方，则没有任何伤口。7、8米外，2条猎犬龇牙咧嘴，冲着他狂吠。他们身后，一个中年男人颤巍巍地给枪换弹，连开2枪都没拿下这头大猫，还搭进去2条狗。红眼大猫发出一声短吼，立马朝那2条猎犬和中年男人冲去，奔跑起来的速度快得惊人。黄皮和虎子退回我身边，冲着他嘶吼，不是逃跑，是想救同类。山林间狗叫声炸响，中年男人身前的2条猎犬胆气回来了，但这明显没用，之前扑上去的2条已经被开了膛。虎子上！我咬牙下令，我自己取下猎枪，瞄准红眼大猫的脑袋。飞龙的稳定词条生效，手眼协同，枪口纹丝不动。但不是开枪的时候，我那枪穿透力不行，1枪打不穿，必须等机会打眼睛，1枪不死，激怒了他，几条狗都得交代，还得提防那个中年男人。这黑狗通人性，是哪位兄弟？县里来的吗？中年男人退到自认为安全的距离，扯着嗓子喊：城里来的猎手，打猎是爱好，听人说兴安岭这边合适，托人弄了枪和狗。第1枪偷袭，第2枪慌了，被黄皮和虎子的叫声吸引过来，仗着家伙势猛，抬手就是1枪，没想过会不会打到狗。这1枪把红眼大猫的注意力全引过来了，男人慌了，2米长的花斑怪物，双眼泛血光，满嘴獠牙，疯狂奔袭，枪都拿不稳。第2枪慌乱扣下，然后解开狗链子，让2条愣头青拖延时间，自己拼了命的换弹。再然后我到了。大哥，你属草上飞的。话说到一半，看到下边的场景，语调都变了。我做了个嘘声的手势，看到那个男人了吗？去把他枪下了。行。清国转身消失在林子里。别看这小子平日里憨傻憨傻的，但那也是相对而言，老徐家的孩子骨子里就是天生的猎手，尤其是在山里，对付男人这种外行简直轻轻松松。此时男人的2条猎狗还在袭扰红眼大猫，也幸亏这畜生腹部受伤，扛了1天1夜风雪，体能大打折扣，否则他们连袭扰的资格都没有。之前老爷子不同意我进山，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山里猛兽不少，就是老猎人进去遇到那种大家伙也没辙。1条猎犬准备袭击后腿，红眼大猫抓住机会，强忍腹部剧痛，转身1巴掌拍过去，利爪连带着巨大力道划破了猎狗的肚子，拍飞。我心头一紧，再折1条，下一个目标就是我这边了。我看向中年男人那边，清国得手了，顿时松了口气，冲虎子吹了个口哨，闻声虎子扭头就跑，顺带把男人剩下那条猎犬也带了回来，没后顾之忧了。我枪口瞄准红眼大猫，哨声吸引了巨兽的注意，它仰天短吼一声，疯了一样朝我扑过来。20米、15米、10米，老虎在我瞳孔里清晰可见。我一动不动，扣下扳机，砰！枪响震得树梢积雪簌簌落下，瞄准的是眼睛，1枪爆头。前扑的势头停了，但600斤的惯性还在，尸体径直砸过来。我侧身躲开，我放下猎枪，深呼吸，刚才差点把魂吓没了。大哥，你真厉害，1枪就打死了！清国激动的大吼，被捆住的中年男人也懵了，满脑子都是我临危不惧的画面，还有那惊艳的1枪。黄皮、虎子，警戒！今天你们立大功了，待会儿让你们吃个饱。我一边安抚猎狗，一边看向清国。清国，把大哥松开吧，我只是让你卸枪，你咋给捆了？清国秒懂，扭头给中年男人松了绑，露出憨笑。大哥，我害怕大猫，脑子乱了，您别介意哈。中年男人没说话，拍了拍屁股上的血，表情古怪。这大傻哥说的话，他一句不信。
看到大猫害怕，刚才卡脖子，顺猎枪翻手绑绳，那叫一个干脆利落。要不是看我们都是孩子，他还以为自己真遇上坏人了。2个小兄弟不简单啊，哪个屯的？中年男人端详了一番，紧张什么？我清楚进山的规矩。刘爱国是你们屯的队长吧？我俩熟。我是县木材加工厂的厂长邱大龙。邱叔，是你啊！怪不得瞧得眼熟。我俩都是柏树屯徐家的孩子，小时候你还抱过我呢。邱大龙这个名字让我瞬间多了许多记忆。我爹和邱大龙上一个中学，我爹上完中学就工作了，邱大龙去了省城继续读书。我爹去世后，邱大龙每次来屯子都会看我，后来因为工作才不常来了。你是崇武的儿子，好小子，虎父无犬子，继承了你们家老爷子的本事。他看向旁边的青果，你是崇文的儿子，不错，都不错。我快步走过去，把那杆栓动步枪双手递过去。邱叔，对不住，野外打猎最忌讳有人，我没办法，才让清国下您的枪。关系都说到这儿了，再整那些虚的就没意思了。邱大龙接过枪，拍了拍我肩膀。行了，你做的没错，你们现在是叔的救命恩人。邱叔，别说这些，我们都是亲戚，救您是应该的。我笑着回应，误会解除了，转头朝红眼大猫的尸体走去。山里猛兽临死前会装死反扑，我招呼虎子凑近撕咬，一动不动，这才确定已经死了。秦国拿柴刀先把大猫刨了。邱叔，您等会儿去家里坐坐。好，你俩弄吧，我去看看我那几条狗。500斤的斑斓大猫，翻个面都得我俩使出吃奶的劲。我们合力将红眼大猫翻了个身，肚皮朝上。而邱大龙此刻也没啥心情来帮忙，毕竟他的那几条猎狗还躺在地上，他还得去找一个地方把这几条狗安置了。等我们处理好后，邱大龙已经点了火堆。邱叔，忙一上午了，歇会儿。这是我媳妇做的菜团子，您尝尝。邱大龙接过，一愣，你刚说啥？有媳妇了？啥时候结的婚？还没，介绍信开了，等路通了就去领证。行啊，你小子，等什么路通？我安排厂里的车接你们。人情世故就是这样，人家主动帮忙，你给驳了，就是不给面子，算得太轻，以后没法来往了。